我最常用是 ChatGPT， 就是疑难杂症都会拿来查，就有时候会把它当 Google 来用，很多问题可以直接就是用 ChatGPT 来问啊，不需要就是用 Google 搜寻，然后你还要就是从上面找文章这样子。那为什么是 ChatGPT 不是其他人？习惯吧，可能一开始就是用 ChatGPT。其实我每一个 AI 都有稍微去玩过，有一阵子是用 Perplexity，后来发现它回的内容没有那么人心，比较偏那种就是研究所论文的那一种感觉。后来去用了 Grok， 然后 Gemini 也有用，Copilot 也有玩。然后我觉得 ChatGPT 它厉害的点就是因为它很多人用，然后它一直在进步，强化它的各种功能，所以它现在讲话人性化的部分也蛮强的。就是我之前会用 Grok， 会把它当做心理咨商，因为它有一阵子就是被人家讲说，它就是很适合聊天啊，去价值给好给满啊。我觉得现在 ChatGPT 也是可以做到这个，结果还是初恋最美。其实我每一个都玩看看，都有玩过，他们其实都有可能固定会有一些强项，每一次有一个新功能出来都会去玩玩看，可是最后还是就回到 ChatGPT 的怀抱这样。对，人心还是要回到故乡的。我觉得一方面是习惯，然后上面已经有一些你问的问题，就会想要再继续往下去。像我最近在玩自由潜水，然后上面很多自由潜水的问题，我就一直往下问，一直往下问，从考试啊，然后到装备啊，对，就是比如说你已经在这个地方觉得不错了，那你的使用习惯就会被帮助。因为我之前有做一些调查，然后发现很多人也是因为比较习惯用的工具，然后就会顺手用它的 AI， 比如说用 Google 的话就会用 Gemini，然后如果是它是 Windows 就用 Copilot 这样。我觉得有习惯的问题，然后前阵子又是那个宫崎骏的那个风格，对，宫崎在那边狂用，对啊，然后所以我觉得就是大家好像还是习惯先用 GPT， 了解，谢谢。